叫中国，我的祖国很大，秀美山河，幅员辽阔。我的祖国很暖，56个民族相濡以沫。我的祖国茁壮肥沃，养育中华儿女累累硕果。我的祖国坚韧伟大，面对坎坷从不退缩。它有我们人民的扶托，它有我们党的辅佐，即使再多的挫折，也会让祖国变得更加强大。何其有幸生于华夏，在祖国的爱护下幸福长大。祝愿我们的祖国永远繁荣昌盛，祝愿祖国母亲生日快乐。